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明镜聊天室，我是卓贤。之前闹得沸沸扬扬的美国大学入学行贿案呢，近日爆出最新。根据法庭的文件呢，这一次涉案的共33个家庭里面，有两个中国家庭的支付总额可谓是远远超过了其他的涉案家庭。那其中呢，一个中国家庭呢，就给这个诈骗案的幕后主使威廉·辛格支付了650万美金。另外一个中国家庭的女儿呢，在这个法庭文件里面被标记为耶鲁申请人一号。那这个女儿的家人呢，为了能够让女儿进入耶鲁大学啊，就给辛格支付了120万美金。那么先给大家回顾一下这个威廉·辛格他是怎么行骗的呢？威廉·辛格他自己有经营一个升学的咨询机构，还有一家非盈利机构叫做 The Key Worldwide Foundation。那么这些家长呢，给辛格的中介支付的钱呢，都会被当作捐款来汇入到这个非盈利的机构，但是实际上呢，钱是流到相应的大学的相关负责人上面的。那我们看一下这张图，就简要的描述了这个行贿的过程。首先呢，是这个钱呢会汇到这个代理人辛格的这个户头里面，然后呢，他就有两种方式行骗。大家可以看到，第一种方式呢是直接付钱给大学的监考官，或者呢找人代考来在这个入学考试上面作弊，不管是通过提分啊，或者是考官帮这考生更改答案等等，来达到这些家长们理想的一个入学考试的成绩。那另外一个途径呢，就是给这些名牌大学的校队教练来支付这个一定限额的这个金钱，来让这些教练啊，把这些学生直接安排到自己名下的这个校队里面，让他们作为这个特殊招募生被招募到学校里面。那么回顾到今天案件的主要的这个人呢，他这个就在法庭文件上面被码记为这个耶鲁申请人一，这个女生她叫做 Sherry 郭，那她的这个名字叫做郭雪莉。就是现在图片上面看到这个，他今年呢是21岁。那这个郭雪莉的代理律师呢，就向媒体说过，他原来的目标其实是想要考到这个哥伦比亚大学，或者说是英国的牛津大学。那他整个申请路径呢，其实在很早就开始了，因为他的父母啊就想他早点的来美国读书，来提高自己进入名校几率呢。所以这个郭小姐呢，她在5年前就已经从中国到了加州学习英语，并且就读在洛杉矶附近的一所高中，叫做詹塞瑞天主教高中。但是呢，她本人对美国大学申请其实了解的非常少，也包括她的父母也并了解的不多。那当时啊，他们的父母呢，就通过一个在洛杉矶的一个财务顾问，就认识了这个机构的负责人辛格。那这个他们认识这个财务顾问呢，就跟这个辛格说郭雪莉的爸爸有意要给一所顶级的学校捐款，为女儿的大学申请做准备。那么根据法庭的文件呢，这个郭雪莉呢，在跟辛格这家机构合作之后呢，辛格就联系上了耶鲁大学的一个女子足球队的教练，她叫做梅雷迪斯，就是画面上这个教练。他呢就这个辛格就给这个教练发了郭雪莉的简历和他的个人陈述，并且呢附上了郭雪莉的艺术作品的链接。但是呢，辛格后来就把这个艺术材料改成足球的材料，并且对教练谎称说郭雪莉是中国青少年足球发展项目的成员，而且也是南加州一个著名俱乐部足球队的联席队长。那在这之后呢，辛格就给这个画面上面的教练支付了40万美金，让郭雪莉的顺利成为了这个指定的招募运动员。于是呢，很快这个郭雪莉就被批准成为特招运动员，被这个耶鲁大学顺利的录取，并且呢，她本人也是在去年秋季开始上学。但据称啊，在这个行贿案爆出来之后呢，她已经不在耶鲁上课了，现在下落也不明。那么目前呢，这个郭雪莉的家人以及我们在开头提到的另外一家支付了650万美金的这两家人呢，其实呢都是没有被包括在这个行贿的控诉书里面的。因为据称啊，这个他们一家人都不知道支付给辛格这一笔款项成为了贿赂的款。很显然，郭雪莉这家人呢，他父母其实是不会说英文的，也没有直接跟辛格的机构有任何的接触，是通过刚才我们提到这个财务顾问去来跟这个辛格联系的。
而且呢，很多媒体有在报道这个案件呢，都纷纷有提到这么一点，就是呢，美国高校有时候会对帮助这些海外学生入学申请的外国的中介机构进行审查，但是呢，对美国独立的升学顾问，尤其是那些客户主要在中国国内的顾问呢，是不太会进行相关的审查的。所以呢，就想把这个问题抛给现场的两位，因为据我个人的了解呢，中国的一些中介机构呢，都会帮这些客户，比方说修改这个简历，或者说润色这个申请文书，或者是帮他们规划这个实习啊，课内外活动的途径。我还没有听说过像这个辛格这个机构那么黑的一些类目，所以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说过一些国内外的一些中介机构是有从事这样的行为的呢？就中国这样的一些中介机构非常多，一个是他就是跟你牵线搭桥，帮助你上这个中国以外的，就是海外的这个大学，比如说像美国的大学，像澳大利亚的大学，像英国的大学。那么这样的中介公司在中国基本上都是在一些大城市，比如北京啊、上海、深圳这样一些大城市，因为这个大城市当中，他才会有这样一些个希望啊，来到美国或者去澳大利亚、去欧洲读书的这样一些学生的资源。第二个的话，这些个公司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说它基本上它不会跟美国的这些大学对接，它都是通过某些的中间人，比如说他在美国某个人拥有这个大学的某一个招生的指标名额，那么他会把这个名额再卖给另外一个他熟悉的人，通过这个人再转手再卖给中国的那个中介公司，然后中国的中介公司再通过好几手再找到这个学生，所以说学生跟这个学校的这个联系会拉得很长，到了最后，当然这个拉得长的好处就在于你找这个学校的麻烦很难找，你要通过很多人去找，其实跟学生家长联系的那个人，跟他关系很亲密的那个人，他并不知道这个学校的关系，他只是跟他上面的那个经手人熟悉，所以这样的话，对于这些个中介人来说，尤其在中间环节，他既不连着学校这头，也不连着学生家长那头人，他只在中间拿一个资源的一个成本费用的话，他是最安全的，两头是最担风险的，所以这样来就是说他们会就把这个风险降到比较安全的水准。第二的话呢，给这个学生家长带来的就是巨额的这个成本。你像刚才这个卓贤说的，600多万美金。650万美金是4500万左右人民币。对，这个巨款等于说，其实，哎，我说啊，你花这么多钱，你干嘛让他上个大学？哎，是不是？没错。这个事儿我也是啊，首先就是这个金额太令人震惊了，100多万呢，两个孩子家庭是不是？一个是120万，一个是650万美金。650万美金是4500万元人民币，这金额是不是有点太大了？开公司不够了。他们对于这个孩子的这个回报的期望也是不是太大？他们这个就算读了耶鲁，毕业之后，他能找什么工作能把这个钱给挣回来？没错，没错，就是你毕业之后，你能把它再挣回来多少年能挣回来呢？对呀，对，这个回报预期太大了。第二个就是，这个孩子啊，就算你读进了耶鲁，你进去了，真的能顺利毕业吗？没错，他没有那个能力的话。你在学习过程中，其实我们知道这个美国大学都是宽进严出的，对，它跟中国大学完全不一样。没错，但是呢，其实仔细一想啊，我又想这个事儿，如果发生在中国，其实是不是就不会引起这么大的风波了？可能大家就会觉得这个事儿其实在习以为常，其实在哪儿都有。但大家这个中国家长这个望子成龙的这个心情啊，其实大家都能理解。没错，那这个确实发生在中国，你就不会觉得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我们知道有很多特长生，包括少数民族，其实有多少作假的事儿在中国，是不是？对，在美国确实比较少见。其实，在中国这个学校、这个大学里面的招生办呢，其实是一个肥差。肥差，对，基本上就是说很多这个学生家长啊，我曾经就知道很多人这个考学的时候啊。很多人会跟他支招，你直接去找某个什么院系的这个老师，以前说找这个什么系主任，后来就是找系主任，那都白搭事儿。你直接找那个学校的招办的主任，招，因为最后给这个指标呢是招办给指标，系主任只是在你考试的时候给你一个评定。没错。所以现在就是说中国的这套通过这种，灰色链条进大学的这个路径啊，太多了。没错，我这又要说到，你看中国都是靠着高考成绩来进大学，那美国这个招生的制度啊，我们知道美国进大学不只是要求
这个 SAT 啊，或者是托福成绩啊，包括申请研究生 GRE、GMAT， 不只是这个成绩，你还有很多方面的综合素质。那这个综合素质其实有好有坏。嗯，就给了很多人可以钻空子。没错，没错。对，因为它当中，所以有人说嘛，说中国那个考试制度呢，虽然它是千军万马过独木桥，但是它可能是在中国那个环境当中唯一的可以看到相对公平公正的。没错，乡村的孩子起码你通过自己的努力是有机会考上好学校的。 对，但是我们也知道很多时候这个申请美国的学校啊，你就算成绩不是非常非常的好，但是你文书写得非常好，或者是你的课外活动非常的优秀，你还是非常有可能进这个名校的。没错，所以是这个文书也是很重要，所以为什么大家都去找中介，中介有可能把你这个文书润色得非常的漂亮。对，再加上其实啊，我最近在美国其实还是有听说有很多这种中介啊，不是帮你进大学的中介，是帮你找工作的中介，进一些一条龙顶级的投行，比如说摩根斯丹利、花旗，每一个实习或者是工作都是有明码标价的。对对，所以这个产业链来说的话，其实更多的还是服务于这个华人群体。没错，对，所以看来就是说，不论是这个美国的很多大学的这些个所谓的延伸的这个产业链啊，还是这个大学毕业之后谋就业的这个产业链，看来是越来越清楚，就是华人群体他的这种所谓的人生的谋划的规律啊，所谓的价值体系的建设，因为这样一来，就完全他跟西方的价值是完全不吻合的，但是他恰恰吻合了中国那一套从考学到整个孩子的这个人生谋划的一套程序。所以看来这些年以来，就是海外的这些个中介机构对中国市场是研究的比较深的啊，尤其中国家长对于孩子这种期盼，这种望子成龙的这种遐想也是研究的非常透彻的。但是在这个当中也看得出来，就是越来越多的华人愿意把自己的孩子送到美国来，送到澳大利亚去，送到欧洲去，可是最关键的问题就是信息完全不对等。由于这种信息的完全不对等，就给这些个中介机构很多的有机可乘了。那么在这个当中，真的就是瞎子摸象似的，你完全没有门路，完全是人家领着你怎么走你就怎么走。但是这个华人家长的这种想要行贿这种心态其实也是不对的呀。对，但是这个心态在中国由来已久了。在中国就是能用钱摆平的事儿，那就绝对是用钱来开路。哎，再回到这个事儿，郭雪莉这个事儿，他这个说是父母是以为是捐款，他没把他想成是行贿，是吗？这个我是不相信的。因为现在就是，当然这可能呢，就是说中介公司可能在这个当中跟他的这些阐述啊、解释上啊，会有一些概念上的模糊，会有一些概念上的偷换。但是作为家长来说，他不论你是这个用什么方式，又不用你是用希望我用什么样的方式来给钱，他要的就是个结果。对啊，我就是反正我这些钱花出去了，我也不管你是怎么用捐款的名义也好，什么都好，那是你的事。我的结果就是要我的孩子上耶鲁。没错没错，对，这个家长就非常直接。我觉得似乎在这个行贿案暴露出来的，不仅仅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望子成龙的心态，其实不仅仅是在华人社区里面，因为我刚才提到这33家家庭里面有2家爆出来的是华人，其实啊，大多部分都是美国，他们本地现在的家长也是希望孩子能够进更好的大学，拿更好的文凭，是有这种心态在的。不过我们回到这个郭雪莉这个新闻本身哦，可是我们根据现在对她了解，看起来呢，这个郭小姐她本身其实是不错的一个学生。因为他曾经就读的高中呢的网站上面就有关于他的新闻，说呢他的艺术作品屡次获奖，而且呢还是国家荣誉学会在那个高中的国际学生干事，而且呢这所高中的校长在接受采访的时候还说到，这个郭雪莉她超级有天赋，成绩也非常好，是个不可思议的艺术家。而对于他被卷入这一起招生丑闻，校长都表示说非常震惊。那么根据这个郭雪莉的艺术作品以及啊这个校长对她的评价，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女孩她本身其实是很优秀的，所以有成绩这个作为一个强大的打底，再加上她课外活动的优异成绩，其实我在个人看来，她进美国前30的这个学校其实并不是很难的。而且另外一个我在这个在阅读这个案件的过程中很疑惑的一点是，这个
家长他愿意支付天鹅的美金来帮这个女儿进学校，这个心态我是比较不能理解的。因为这个家庭如果他能够支付120万美金，或者是另外一个家庭650万美金，所以他应该可以看出来他家里的财力是非常雄厚的。所以在中国如果要发展，应该说能够轻轻松松走进中国的上流社会。所以这个女儿其实她不需要一个名校的文凭，已经可以有毕业之后有很高的起点。所以家长在图什么，这个我是想不通的。而且我们留意到这个郭雪莉，其实呢她是大龄进入美国高中的，因为她是21岁才开始读大学1年级。我们知道21岁在中国可能已经即将毕业或者已经大学毕业了。所以这种学历安排听起来是非常突然的，不知道这种安排过程中是不是有包含了这对中国家长来强迫自己女儿要进入这个美国名校就读拿名校文凭这个行为呢？而且我们也听这个郭雪莉的律师说过，这个女孩本来是想进哥伦比亚大学或者说是牛津大学，可是为什么突然会有耶鲁这个转折呢？这之中又有什么，我们也现在还不知道。可是我们不得不留意到的是呢，在中国社会已经形成了一种对教育的鄙视链，鄙视链的顶端呢是在海外留学过的年轻人，下一级呢就是中国的清华北大，再下一级就是其他的高校211985的高校，再以此类推。那么留学这一个人生选项啊，似乎在这个现在精英阶级掌握话语权的当今的中国社会，已经成为了精英阶级本身再生产的一个必要的选项。而这个过程也许不是为了镀金，也许也不是为了学习在国内大学学不到的知识，而是通过这一段的资历保留他们父母本身已经拥有的精英的阶级的身份。不知道您对这个话题怎么看呢？也欢迎您在我们视频下方给我们留言，并且一定要对视频进行转发跟评论，也一定要在 YouTube 订阅明镜电视跟明镜聊天室。我是卓贤，我们下期再见。是有一个印象，这个印象就是怎么把遍布在世界各地的，就是把他们的思想，把他们的价值观能够更好的呈现出来。而这种呈现不是像社交媒体现在是这样的杂乱无章，所以怎么建立一个兼不能算是能自由这么一种宽度，同时呢又让他们的思想和的品质能够得到一个保障，这就是我建明镜电视平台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起点。想有一个思想观点交流的这个集散地，这些人才的思想得以表达，这些人的知名度也因此得以增加。成立了一个新的电视台，叫明镜大家台。这个大家台，就是让大家来参与，一起来建设这个明镜。那我们现在准备有这么一个新的开始。